感觉这个节目可以完成我这个边工作边旅游的一个小心愿。我感觉小峰哥是一个很热爱生活，然后知道的很多的一个人，这一路上的旅程都能看得出他很享受这个过程。有什么很有意思的是，我觉得鼓浪屿上的吃的还蛮好吃的，所以下次去想尝试一下没有吃过的。是第一次来鼓浪屿，在来之前我觉得它可能就是一个那种比较热门的景点吧，但是来了之后发现它当地的这个文化和这个音乐的氛围还是挺深刻的。最深刻也是我最喜欢的声音就是海浪的声音，因为管风琴这个乐器在这之前我更多的只能在影视作品上面见到过，所以在操作它之前还是蛮紧张的吧，会担心操作不好。再慢慢的跟小峰哥配合之后，我觉得也算是成功的完成了这个任务吧。在鼓浪屿的这些古建筑它都得到了很好的维护，也和现代我觉得进行了很好的一个结合，所以我们在日常生活中我觉得能做到文明出行，然后同时也更多的关注一下这些古建筑就可以了。非遗它是我们先辈流传下来的，其中肯定寄托了他们当时的一些精神或者意志，我们也能从中了解他们当时的生活，这是一种传承。我觉得作为年轻人我们可以多了解多关注一下这些传统文化。没事儿的时候起床蛮困难的，起床蛮困难的，一般就睡到自然醒这样的。我感觉可能一个表情就能改变一个人的整体感觉。每个人身上都有很多的可能性，大家还是好好学习吧，尽力而为，尽力学习。成绩也不是生活或者人生的全部，大家加油就好。未来的话，可能想尝试 City Pop 这样的风格吧。长胖20斤，一辈子不吃火锅，胭脂、香菜。好看的皮囊，21点睡觉，26件，都可以，流行嘛。最喜欢的声音就是海浪的声音，起床蛮困难的，睡到自然醒这样。鼓浪屿上的吃的还蛮好吃的，好看的皮囊，一辈子不吃火锅。